装甲车在军队非常的常见，尤其是装甲运兵车，但大多数的装甲运兵车的火力输出相对较弱，与坦克相比就显得不是很猛。而今天火力军就给大家讲解一款火力不输坦克的装甲运兵车。这款装甲运兵车被称为 Simurs。废话不多说，先带大家来看一下这款装甲车的性能。Simurs 装甲车全重16.5吨，长7.32米，宽2.5米，高2.24米，底盘离地间隙在0.4米，可由指挥官、驾驶员、炮手等3名成员操作。此外，它还可以另外承载11名士兵。而在动力系统上，使用的是 MAM Diesel D2566MK 柴油引擎，这种引擎的功率可以达到320匹马力，可让它的最高速度达到100公里每小时。除此之外，这款装甲车它还有一个特点，就是它的航行距离，它最远航行距离可以达到1000公里，这种性能放在装甲车中也是顶尖的存在。此外，这款 Simurs 装甲车还具备2栖性能，可以让它部署在一些恶劣的环境中执行任务。在武器配置上 ，Simurs 2栖装甲车配备有 CM90 型炮塔，这个炮塔上装有的主要武器是一款90毫米火炮，它可以由2名成员进行操控。而这款炮塔在构造上采用了钢装甲板制成，这种构造可以防护一些轻型武器的攻击，以及一些炸弹的碎片。此外，在这款炮上还装备有很多的电子设备，例如红外感知系统以及数字化武器控制系统。这些系统可以让 Simurs 2栖装甲车即使在夜间也能正常工作，并且这些设备在夜晚使用90毫米火炮的精度也不会发生变化。这款火炮除了具备机枪的精准度以外，它的火力输出也是非常的给力，使用 HE 弹药能够有效的打击敌方的装甲车，而且这款火炮的后坐力也非常的小，即使连续射击也不会影响 Simurs 2栖装甲车的稳定性。据消息称，这款武器在当时是10至20吨装甲车上最强的火炮。关于这款 Simurs 2栖装甲车，其设计上还是非常不错的，它采用了船体构造，全身由钢板焊接而成，其装甲防护性能可以抵挡一些小型武器。在体型上 ，Simurs 具备水平车顶线。这种车顶线在后方成像向内倾斜，使用这种设计有利于装甲车在水中行驶。而且布局上 ，Simurs 2栖装甲车将发动机放置在了车体的左后方，部署在这个位置也是为了方便以后对其维修。另外，在 Simurs 装甲车的顶部还拥有3个屋顶舱口，该舱口主要是用来观察周围的环境。除了这个舱口外，在驾驶员的前部也配备有一个类似的窗口，便于驾驶员对外观察。至于在内部配置上， Simurs 装甲车配备有的辅助设备并不是很多，主要搭载的有夜视瞄准具，可以让士兵在夜晚作战。另外，该装甲车还配有合生化防护套件、电动空调系统等，这些配置以及系统可以有效地帮助士兵在一些恶劣环境下作战。关于这款 Simurs 2栖装甲车还拥有衍生型号，例如其中的 Simurs ARV 装甲车，这款型号 Simurs 被改装成了一种装甲回收车，主要是其安装了一个能支撑高达2万公斤负载的大型绞盘，以及一个能够提升1.5万公斤负载的起重机。而这款衍生型号除了这种改进以外，生产商还提供了很多其他变体型号用来对外出口，例如为这款型号的 Simurs 装甲车配备30毫米 Radon 自动加农炮，或是配备双20毫米自动加农炮，让其成为防空变形装甲车。还有一款配备 HALT 或 Melan 导弹的反坦克变形，但是这些变体型号的 Simurs 装甲车并未得到采用。这与它相似的 Rato 装甲车相比，就显得有些可怜了。据资料显示 ，Rato 装甲车的衍生型大致在10种左右，并且这些衍生型号的 Rato 装甲车大多都被出售或是装备在部队中了。讲到这里，也给大家讲一下这款 Rato 装甲车。这款 Rato 装甲车是基于商用 MAN 卡车底盘做研发，并且在其中还使用了很多的机械部件。不过，它与 Simurs 装甲车而言 ，Rato 装甲车不具备防水性能，并且 Rato 装甲车也不具备夜视设备，不能在夜晚环境下进行正常作战。而在设计构造上与 Simurs 装甲车十分的相似，也是一种箱型船体和钢板焊接而成。不过它的底盘具备防爆性能，这一点就要优于 Simurs 装甲车。据资料显示，它的防爆性能可以抵挡 TMA3 反坦克地雷的爆炸。而这款 Simurs 装甲车的性能如下：全重18.5吨，长7.2米，高2.3米。动力系统主要使用的是 BTXF 柴油引擎，其最高速度可以达到每小时105公里。在武器配备中使用的是 Halil GI2 自动加农炮，
这种可以实现每分钟700到750发子弹的循环射速，在弹药搭配上配备有1200发20毫米弹药，这些弹药足够为 Rattle 提供近距离支援的反装甲能力。此外，该武器还可以选择射击模式，可以根据作战的需要调整为半自动、全自动以及有限爆发模式，能大幅度增强 GIR 自动加农炮的性能。在作战上，这款 GIR 自动加农炮可以用来对付低空飞行或者是固定飞行的直升机，这主要是基于它的优异的性能。GIR 自动加农炮可以发射的弹药主要有2种，其一是高爆弹，在发射这种弹药时，其射程可以达到2000米，初速可以达到每秒1050米。在发射穿甲碳化钨弹时，其射程可以达到1000米，初速度可以达到每秒1300米。发射这种弹药可以击穿20毫米的亚制军制装甲。这款 Rattle 装甲车在副武器配置上使用的是勃朗宁 M1919 机枪，不过对于这款装甲车而言，它可具备不同作战需求更换不同的武器，例如可以配备60毫米迫击炮，或是使用反坦克导弹等。对于这2款装甲车而言， Simmons 装甲车与 Rattle 装甲车相比，其最大的优点就是它可以进行2栖作战，而 Rattle 装甲车则是防护性能更强。总的来说各有优点。至于这款 Simmons 装甲车的来历，最早其实要追溯到1972年。当时比利时向南非采购了一批轮式装甲车，在服役一段时间后，发现轮式装甲车更加适合沙漠的地理环境，于是必恩公司开始研发轮式装甲车，并依据采购来的 Rattle 装甲车进行研发。可以说 Rattle 装甲车算是 Simmons 装甲车的前型号。虽然这款战车的性能非常的不错，但是它在国际市场上的地位其实并不怎么样。在该战车可以批量生产以后，到如今也只有马来西亚一个国家在用，只装备了186辆而已。而且对于这款装甲车，马来西亚原本是想对其进行一个升级化，来增加它的服役时间，但是有消息称 Simmons 装甲车会被 DefTech AV8 装甲车所取代。之所以这么说，是因为 DefTech AV8 装甲车单从研制技术上要优于 Simmons， 这主要是因为 DefTech AV8 装甲车它的研发时间要晚于 Simmons 装甲车，例如在配置上，DefTech AV8 装甲车就要优于 Simmons。另一个方面就是 DefTech AV8 装甲车的衍生型号也非常的广泛，既有战斗型号，也有用于战车指挥救援等型号的车辆，这也不得不让人怀疑 DefTech AV8 装甲车将会取代 Simmons。好了，关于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大家觉得 Simmons 相比 Rattle 装甲车，谁的实战性能更强呢？大家可以评论区留言讨论。我们下期视频再见。